白丁啊，好像墨匠。然后我最近那个之前一直在看墨匠的笔嘛，因为买了那根透明的以后，虽然说落墨，但我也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怎么样。反正就他的笔真的挺用心的。说实话，暂时来讲，现代笔我认为他弹笔更能抓到一个用户的想法，然后就用户的一个怎么说，他更专注在那个 CP 值上面。那墨匠的话，它的一个怎么说，综合的一个笔尖呢，或者是说它的外观，或者它的一个行为上，就是说使用行为上的一个预想或者一个预判，然后把这个预判这个数据这个调研应用在笔上面，它这块做的会比较好一点。就是说它很聪明的把那个笔夹给放弃，然后弄出整根子弹笔的 M2 的那根笔。那今天也是一样，它就是说它更有颠覆性，它做笔比起弹笔。还有那个就正常一个黄铜的一个黄铜盖，然后一个木杆的一个钢笔，然后这根钢笔反正就是也没有型号，你看到这个墨匠这样子，其实正常笔嘛，包装这样子，盒子小小的不挺好的，每次搞那么大，那你们看到对这个笔整根出来非常的毒。那墨匠的东西其实怎么说，很嫩，就是弹笔当时出的东西没有让我刮目相看，但是弹笔墨匠是真的是这样子，他真的是因为国人经常匠心精神嘛，这第一次。然后首先拿起来你看这个整根笔就很重，这边左边很重，那拿起来一个黄铜，但是黄铜笔我之前有买过，不知道有没有讲过，就是说我手汗比较多，汗有氧化，然后还没开始变色的时候手就整个铁锈味。然后这个是回收铜都会这样子，就是说它铜水不是很好，那我觉得买铜笔更多这个问题。然后后来我也有点阴影，然后这个摸的时候我觉得吧，就等一下，应该不是木，就是说做起来像个木纹，应该是那个 叫什么那个水转印，有一个工艺叫水转印，然后一下去的时候木纹就上去了，本身应该是塑料的。那这两个我相信还是黄铜的，但是对，然后对它的笔都没有笔那个什么笔夹啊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那我们先看一下整根笔的长度，然后这样拿起来的时候手工味道很浓，但是如果是内涵一点的人，就像做设计而做工程或做笔的人，就会觉得说这个东西工业化很浓，就是说一种什么伪装的手工啊，就伪有点伪装啊这样子。当然不是说不好啊，都这样子才能说很多人才用这根笔嘛，对吧？就是说高产的话才有办法让一个东西传到一个，就像一个就是说销量才能更高嘛，对吧？高产的话，那长度来讲也是 13.2 左右的一个长度，那比起之前的笔来讲是比较短的。整根笔握起来的时候，我左右重心平衡感非常的不好，那因为正常手工笔的话都会很粗，那这个很细这样子，那就在一个手工上面用了一个现代的美感，然后把它呈现出来的一根笔，拿起来之后这个东西放起来就很有，反正还没中到这个笔盖还没中到说可以当做一个指针。笔尖的话也是偏小，然后墨匠的话一个笔尖的话我觉得还是偏细，还是 OK 的。那最出色我认为也不是它这样子，我认为最出色钢尖肯定是百丽金啊，这个不用想，但是价格不一样嘛，对吧？百丽金你换个尖几乎就等于墨匠这个可以买两根这样子的笔，是吧？对，然后再下来的时候就那个上墨器也是一样，很普通的上墨器，而且就通常个人来讲，其实我觉得就钢笔可以纯粹一点笔杆上墨，或者是说用那个活塞上墨会好一点。那像这种其实我觉得多余这个东西其实可以去掉，如果是我更喜欢这样子。那整个握起来的时候这个感觉，首先就我个人不太喜欢这样子一个设计，为什么？这块很小，这块很大，然后这里拿的时候它渐变什么，就感觉这块很别扭，没有一个顺畅的过渡过去啊。因为黄铜跟木嘛，对吧，两个都可以，只是说它这块就味道特别浓了，像这种结构什么的，就觉得我当然知道是工艺的问题了，但是如果这很多钢笔都没法克服，就是这个问题，我认为的能克服的笔大部分都很贵啊，对的，或者是像万宝龙149那种，就是说它那个渐变，它那个体型，就像墨匠 M2 这块就很聪明了，就用了它那个曲线，那这块那就变成它整个过渡是非常漂亮，那这根就没有做到这个点。好，那个先不说那么多，还是一样赶紧的那个上下墨，对，那因为现在上墨器很多都这种啊，然后看一下黄铜上墨，不知道有什么特点这样子，那还是一样，赶紧先上个墨，上个墨以后擦一擦什么的。黄铜上笔不知道书写感受怎么样，说实话这也是好像是黄铜笔来讲，这好像是我第二根，因为第一根我用了没多久就扔了，因为这那个铁锈味真的很让我讨厌啊，还是一样，那我赶紧拿一张纸先试一试这样子。
好，写完了，那个对，还是一样墨酱的笔，还是说它粗细度还是一如既往的，没什么大问题。出墨首先先是赤墨吧，出墨几乎都不会出问题了。然后它的笔尖还是一样，很细，然后用力，对，反馈度还是可以，就是说偏刮纸、偏尖的一个笔尖啊，因为我买的肯定是 EF 尖。那相对来讲，像这种柔软一点的，那肯定就会有对比，因为这种的话你下压下去的时候，它也不会刮纸。当然无印的时候也是考虑了很久，所以才用 F 尖的吧，我觉得是。那拿起来的时候，书写起来的平衡感还是 OK， 因为前面重，后面轻。那所以挥动起来的时候，你不会觉得特别累，所以用起来会特别顺手，惯性不是特别的强。那它也因为它的重心是在这，它不在这。那在这块的时候，它重心非常强。那如果在这块，那就很糟糕。为什么？你写的时候好像后面有重物一直跟着你，就没那么舒适。当然还是那个了，这个完全是一个个人感受啊，书写这个东西。其他的话，这个笔尖呢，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一个问题，这样子书写起来也挺舒服的。因为我自己是反正能写就行啊，我要求没有那么高，对的。那整根笔的话，反而是这样子，很原汁原味，但是。纯粹来讲，它那个风格又不像那个 YT Studio 那支钢笔那种，就是说你能就是说很潇洒那种感觉。这个有点小清新，它更像在室内用，它又不能带出去，但是它用的又是一个很户外的一些元素，然后用到这根笔上面，对的。那好，那个视频就到这里，然后喜欢的可以分享一下你们的想法到下面评论，对的，谢谢大家。